一级战备到底有多可怕？曾经我国也有6次进入了一级战备状态，到底是什么情况？如果进入一级状态会发生什么？我国又能爆发出多大的战斗力呢？一级战备是最高级别的战备状态，意味着我国正面临着严重的安全威胁。此时，所有城市会立刻戒严，军队全面接管治安，同时40个导弹旅随时待命，退伍军人全部召回，随时准备战斗，并且大面积扩军，动员满18岁的青年入伍，增强军队实力。此时的军队将不分昼夜，全天候保持高度戒备状态。国家的重型武器和导弹会进入发射状态，航母会封锁相关海域。战备期间，你可能会频繁看到飞机轰鸣而过。除了保证人们的生活物资，其余的资源则会被利用于国防。全国交通工具以军人优先，国家会加强巡逻和侦查，确保公共安全，同时可能会实行宵禁，加强监控措施。学校和单位会继续正常运行，但同时也会保持高度警惕。为了提供更好的保护，城市中可能会建立避难所和医疗机构，确保公民在紧急情况下能够得到及时的救助。自新中国成立以来，我国也只进入过6次一级战备状态，每一次都震惊全世界。第一次就是抗美援朝时期，第2次是朝鲜战争之后，1958年的炮击金门，第3次是1969年中苏珍宝岛战役，第4次是1976年毛主席与周总理等重要领导人先后去世，国内外却蠢蠢欲动，想在这个时候制造混乱。为了稳定国内政局，当时领导人们当机立断，启动了一级战备状态。第5次就是1979年的越南自卫反击战，第6次也是最近的一次，就是1996年的台海危机。如今的中国早已今非昔比，我国进入一级战备的原因基本都是为了自保。中国不惹事儿，但也不怕事儿，非要逼我们出手，那就是一招致命。